走远去，消失在人海。后来，终于在眼泪中明白，有些人，一旦错过就不再。其实有很多很多的歌要和大家分享，毕竟呢，这是一场期待了将近三年的演唱会。五月天今天要把欠你们的一次通通还给徐佳鹏的你们。后来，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，可惜你早已远去，消失在人海。后来，终于在眼泪中明白，有些人，一旦错过就不再。掌声欢迎刘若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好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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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见了，你们好吗？今天穿得很漂亮、啊、他们声音很小，可能没有很美吧。因为他们现在胃口养大了，他们想要看就是更凉快的，大家都很热。真的、哦、我又已经很尽力了。不要再尽力。 对师姐你也会怕、哦、其实跟五月天然后跟新加坡是特别有缘分的，因为其实在2001年，对吧？是2001年，我第一次参加五月天做他们的嘉宾，就是在新加坡。所以今天晚上再次的在21年后请到刘若英回到五月天的演唱会，在新加坡。